Hello， 大家平安吉祥，我是阿汤哥汤宗伟老师。那今天呢的这一个课题呢，就是要讲呢，就是临终时，有三个很重要的一个课题呢，你必须要去学习起来的。好，今天呢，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最恭敬的心，一起欢迎我们的上师松浦仁波切呢，来到我们的直播间。上师好。怎么感觉大家掌声很小？现场朋友，好，因为我们现场呢哈，还是有一些佛友哈在现场聆听，对，所以大家刚刚哈掌声不太够哈，那我们再热烈掌声一下好不好？有听到吗？好，太好了，太好了，好，上次好，那其实我们刚刚开场哈有提到说，我们今天的这个课题呢，就是临终的时候，我们都会去面对这个课题哦。那其实生命的无常呢，我们要如何先就无常这两个字来去解说？首先要汤老师啊，在所有的现场的佛友，在直播间的所有的朋友，大家晚上吉祥。晚上吉祥。当然，刚刚已经那个汤老师问我了啊，因为我本来想跟大家打招呼啊，所以那个老师的苦差太好，把牛台词讲完了。是，好，那我要改进，我要改进。是。好，那当然无常两个字啊，哎，它是一个生命包含所有的整个宇宙啊，但无常本来就是一个我们的生命啊，我们的这个物质啊，包含所有的宇宙，是也是其实离不开这个无常，是，所以它就是一种一直不断的变化中，像外在的这个我们讲时间来讲，出窍秋风嘛，那我们的感受也是一种喜怒哀乐，是啊。那我们朋友，包含家庭、事业、感情啊，包含我们这个肉体的这个身体啊，不断的一直变化。我们啊觉得是这个无常啊，平常的用华语来讲啊，遇到无常啊，就代表往生的意思啊。那不代表这个无常啊，只有往生。其实，你的所有的一切，包含你自己，一切都是无常。是，所以刚才说到生命的结束，它只是无常的其中一部分啊。其实可能我们今天生活任何的一个状态，可能时间的一个变化，有没有从白天到黑夜，然后或者说头发原本在你头上的，然后突然呢秃头了或落发了，这也是一个无常。所以其实我们从无常这样的一个简单的解释来看的话，其实我们就要先接受无常这两个字，都会在你的人生当中，你的生命的课题当中一定会发生的。是，那其实我们今天的课题就是临终时呢自救的三法哦。所以呢，临终的时候就是表示我们剩下最后一口气了。那最后这一口气呢，我们常有人听到，就是有人讲一句话说：“哎呀，我死也不瞑目了。”是，哇，那死不瞑目很可怕的哈，他连最后一口气呢也不愿意断得很干净这样子。所以我们在人的这个生命的最后一口气呢，临终来的时候呢，或是濒临死亡的这个当下，我们一般的人会想什么？有没有固定的一个人一定会想到的事情？是，其实我觉得，首先我们的这个灵体，就是它是一种无形上的一种精神层面，就是第六识层面的一个意识的身体。所以一般我们说，比如说大家都很担心啊，是不是我比如说没有往生前，我的脚断了，或是脚不见了，或是手不见，眼睛是瞎的，或是你耳朵听不到的，但这些的话灵体上是绝对没有影响的。你比如说你没有往生前，你的耳朵听不到，但你在这个中阴啊阴间的时候，这个耳朵是绝对可以听得到的，眼睛也看得到。所以你不要执着用现在的肉身来比较，你往生后的灵体是绝对不影响的。人往生的时候最起码不可以有恶的念头。是啊，比如说你刚刚讲断气的时候要准备什么，其实断气的时候对人类不要有任何的遗憾。再来，不可以任何的这种贪念啊，对自己的家人、对自己的孙子、对自己的财产都不可以有贪念。所以就是不可以有任何的嗔恨、贪念啊，或许是遗憾，都不可以有的。是，没有的话，其实这个叫做干干净净的。是，就是你的灵体就是干净，比较清净。没错，对。所以其实刚刚上次讲到，就是说人在临终面临往生的那个当下，其实呢，就是我们人的这个身体啊，就是你的五大要被分解了，回归到五大例如说五大什么，就地水火风你就把它当作就是你的身体的那个所有的能量在分解的过程所以你的身体或许已经不存在了，对，即将不存在，或是不就是分解完之后不存在，正式不存在了。可是我们人的意识
哦，意识的这个身还是会存在的，所以这个意识的身还会存在的时候，表示就是说，当这个当下我们就是所谓进入了中阴的状态嘛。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有刚才讲有神通哦。所以如果可能有些人在生前，可能他是因为生病哦，或者说可能有一些残缺的部分哦，身体上残缺的部分，那你在往生的那个当下，其实你就是要放下，哦，就是不要把这个病痛随着你要往生的时候一起带走。因为其实在往生的那一刻，刚上次讲一个重点，我们所有的事情，哦，万般带不走嘛，唯有业随身哦。所以呢，你在想法上呢，一定要告诉自己说啊，我不要去烦恼孙子啊、家里的事情啊，这些如果带走的话，就是你会让你的意识受到很大的这种牵扯。那这个意识牵扯之后，就会让你就是说，可能你的后代子孙会因为你这个意识而过得没有那么安心，执着嘛。很多人都说，我们今天为什么要谈这个死亡的课题哦？因为我们刚刚讲无常呢，就是必须要接受的，所以我们不要去避讳谈死亡这件事情。所以很多人在刚上次意识应该是说，如果我们今天呢，或是哪一天已经差不多要快要走的时候，真的千万不要挣扎。为什么？因为人家去瞻仰仪容的时候会难看。总而言之啊，就是如果我们要面临死亡的这一刻、这一刹那，就是告诉自己。放下哦，你的意念就是要告诉自己这样子。那我相信呢，如果我们的意念呢也都做好了，也接受了，当你的意念不挣扎了，我相信像很多人都会说，哇，这个人走的时候很安详哦，然后这个面容啊面相很温和，对，哇，所以如果你想要是后代或是你旁边的人看到你是这种状态的话，那麻烦你哈，一定要记得放下，因为你放不下呢，你的后代子孙哦，你的可能你挂碍的人、事情或物品。那其实呢，都会因为你的意念哦，当下这个散发出来的力量呢，哇，那真的是牵扯不清哈。所以很多人都说啊，我这一辈子哈，最恨一个人，或是呢，那你在恨的时候呢，真的，你不要哈，当别人的冤亲债主好不好哈？所以呢，不要去讨厌别人哈。所以不管你这一辈子当中在世的时候，你多讨厌谁或多喜欢谁，那也麻烦你哈，真的往生的那一刻都是放下，因为这样才可以真正结道善缘哈。所以这个我觉得是最重要，就是啊。我们现在活着是这个一个功夫协会，身体上的一个功夫啊。那身体上的功夫是什么？放松。所以我们现在可以训练。当然可以啊，你也可以现在放松。放松日，然后睡觉。太不能太放松日，太那个执着直播啊，就是自己会不健康的嘛。是。然后听的人要放松来啊，就是身体放松自在来听。是，所以身体的功夫就是确实是其实放松了，真的。所以那我们可以了解说，如果我们从往生的这一个过程当中，我们要多少的时间才有办法去投胎？对于这个意识当中，我们的那个时间的观念是怎么堆叠的？就是快的话21天呐，21天啊，正常的话49天嘛，49天就可以投胎。那不正常的话，就是变成我们讲的魔鬼啊，放不下的人都没有办法投胎，变成魔鬼了。所以刚刚讲。往生很执着的人呢、啊，不放下，啊，然后业障也很深呐、啊，那就是没有办法脱胎，是，那灵体啊越练越不好了，在这个中阴的过程呢、啊，然后最后就变成魔鬼了。哦，所以这个的话，对自己的家庭也不好，后代子孙都越来越不好的。所以等于说他的周期就是，照理讲就是21天或者是49天，他就必须要去到他的去处了。对、啊，但是这些的话，不是我乱讲的，是经典里面这么说的啊、因为我好像感觉我很厉害。但是这个是其实佛祖啊莲花生大师传下来，所以我们都过去都有上课嘛，是，所以学会的。对，然后再来这个身体的颜色呢、就是如果是他下地狱的这样子的一个灵体、是黑色的，而且这个黑色就是、木土啊，就火烧了以后碳的颜色、这个就是一定会。那那个是指说我们自己的是还是对方的？啊，自己看自己也这个样子啊，自己看自己这样子，然后别人看你也是这个样子、Oh my god！ 那就这个灵体就是很低级了，嗯，啊，所以就是很可怜的，了解。然后就是再来就是，如果恶鬼道的，就是比较像这个，啊，这个火烧了以后，整个烟上来的时候那种的颜色，就是这样子的，他就是去哪里，往生的，这个他这个恶鬼道，投胎在哪里就是恶鬼道，嗯嗯。然后就是水，现在我们人类看见的这个水色啊，类似这样的情况，其实它也是会出生啊、在畜生道。水色是吗？啊，水色，水的颜色啊，对对对。然后就是蓝色吗？不是蓝色，就是一般的话，我们就水色，像这个一般的这个河有没有、哦、这种的颜色啊？比较偏浊浊的，比较会浊浊的，类似浊浊的，不是大海的颜色、嗯、啊。然后再来就是人的话，就是金色的，有点这样子，人类啊，然后就是。阿修罗天堂都是比较会白色的光体的、这个比较强的光类的，是，所以用这样的方式去看的话，灵体的颜色就这样子、
啊，然后它这个灵体是要它怎么活的，其实它吃味道而已，吃味道，味道啊，所以我们也平常烟供做烟供啊，布施就是最基本的对象，就是这些中阴的众生，了解，然后它的感受是不稳定的啊，就是有的时候快乐上天堂，有的时候就是快乐这个痛苦到好像下地狱的感觉，就是这种 feeling 啊，感受上是就是有的时候很痛苦，有的时候很快乐，那如果我们当下知道自己要去下面三道的时候，那我们该怎么办？就只能接受，其实要忏悔，忏悔，那忏悔会变回金色吗？想到就是这个就莲花生大师讲过，这个水管断掉了以后，不知不觉如果基数好，因缘好，就马上就可以接，所以我们就是啊，为什么往生以后一直不断的帮他做一些慈善，是快速的回向给他，是快速的去做，不要停。所以如果当我们在中阴的过程 当中你发现你自己的光体是往下三恶道去的时候，那你的就要一直提醒自己，我要忏悔，而且要虔诚忏悔，然后一定要放下，再一次放下，再一次忏悔。那为什么要这样？因为就是不要有堕胎的想法，不要堕胎想法，就是你要接受这个，不要有堕胎的想法，下定决心求观音菩萨或是阿弥陀佛，你平常喜欢哪一个菩萨，喜欢哪一个佛，你就念那个佛号，就是，完全就是用忏悔来交给他。了解了解，就这样的而已。是，所以当你因为你的意念一定会知道嘛，所以知道的时候呢，等于说你是留一把什么，留一把一个像钥匙一样。对，好，然后呢，这个钥匙你留着，因为你有忏悔的钥匙嘛。对，那在世的人或许帮你做一些可能超度，或是帮你做一些善业。那当这个物换星移啊，或是因缘具足的时候，你这把钥匙呢就会开启往可能金色的光、金色的门、投生上面三道。好，那我觉得我们人呢，就好像说我们一定要给自己留一个福田呐。好，这个真的是上师把他的所学呢，哇，一大本书浓缩成精华来跟大家分享哦。那其实呢，我们平常呢都要把自己呢训练成是一个发光体，金色的光，那你要修得呢一个自带光芒的人生的话呢，真的平常刚刚上次讲的，身体要懂得放松，情绪呢不要做事情比较急躁，你的心理呢要懂得放下，所以呢，当这个去训练的过程，你都训练得很自然了之后，那我相信人在临终的时候呢，你在中阴的过程也都是这样的状态。所以给大家一个非常平常简单的一个修行方式，是生理放松，是生理学会放松，是心理学会放下。哇，这个真的是很重要所以我们把今天的这个句子呢，上次提醒的重点呢，一定要牢牢的把它给记下来因为呢，我刚刚讲像我的方法就是每天都是观想到无常无常，因为当你想到无常的时候呢，你对很多事情你不会计较，你对很多事情你会比别人更快速的放下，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得到更好的，对，这就是我的方法那刚上次又提供了方法，其实你把这些方法集结起来呢，我相信就算你没有特别的宗教信仰，你也会活得心安理得，往生的时候呢也会一路好走，真正的一路好走。对，那上次到我们现在呢，就是往生时临终的时候呢，我们自救的三秘法呢很重要现在真的要开始进入了。对，一般的话我们往生的时候啊，就是这个外气，就是像呼吸一样，这叫呼吸，外气断了以后呼吸不一定还内气没有断，没有断，内气没有断的时候，这个气没有离开前，你的灵体还在，还没有离开身体所以呢，我们会佛教都一般都讲八个小时不要去动这个他的大体的大体所以在内气在的时候，所以这个时候呢，其实往生的时候呢，最重要就是其实这个三大法门也是在经典上提过第一个就是般若智慧的功德，般若智慧这个般若智慧的功德呢，其实一般会讲一切法包含我们的所有的无欲都是皆空，就是好像在这个往生的时候，这个身体的能量融入在天里面嘛，回归天，四大回归天嘛。那我们的心回归法界，这就是要有一个非常的基础这个空性智慧非常这个有累积的这样的慧根的人才可以达到，因为这个往生的时候自然的会能够可以。我们讲的平常讲明性见性，明性那个时候自然而然的情况下，让自己的这个贪嗔痴出来的时候，这个算不完的这种念头会自然的会灭，自然的灭的时候，一刹那，这样的一刹那，你就可以得到这个见性的一种境界升华。然后第二个，反正就你们要记住，往生大法就是第一个就是一定是般若智慧的功德，第二个就是菩提心的功德。
这个菩提心的功德，其实大家都是好好可以训练的，现在都要训练啊。这个怎么训练呢？简单来讲，我是放松的状态，身体，我是心是放下的这个状态。然后我的这个发心是什么？就是我祝福所有的这个地球上的人类，所有的有情众生，嗯啊，就是祝你们幸福快乐，嗯啊，现在我要往生了，然后就是我出生在哪里？如果我的这个生命啊，我的这个灵体在哪里有帮助，就我就出生在那边，嗯，就是这么简单，这个就放菩提心了，这个就很理解，对啊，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念力啊，往生以后你就变成菩萨了，嗯嗯。了解，所以其实我们刚刚讲哦，自救三法呢，第一个就是一定是般若智慧嘛，对，哦，就是明心见性，哦，那其实我们可不可以用一个再更白话的去讨论一下明心见性，就是说，基本上就是我们人在往生放空，也不是应该就是说，你的心里就是不要去执着，哦，那第二个呢，就是刚刚讲的，就用菩提心祝福对往生，了解了解，等于说就是。往生的时候要告诉自己，要告诉自己说，哎，啊啊，地球的人类你们要好好的活着哦，好不好，不管你遇到什么辛苦，遇到什么样的好事，记得，哦，要感恩要珍惜，然后祝福他，对对对对，然后往生的时候我投胎到哪边，对对对，我就要帮助那边的人，对对对，随身因缘，哎，没有错，所以其实呢我觉得这个真的是用个最白话的方式去告诉大家，就是简单就是不着相嘛，这意思就是面对往生也要一个真心嘛，真心真心，就是就祝福人类，祝福所有地球上的这些所有的动物啊，帮他这个地球啊，希望大家要吉祥如意了，是是是，就是啊，现在往生面对往生，希望我下辈子啊在哪里有帮助我就出生在那边，就这样，是就要发愿了，对，啊，简单的说，但是这心甘情愿呢，是这心里自己要发愿，那我们可以说自救法则是吧，自己也没有办法讲话的，你听到声音而已，嗯，然后就是这个你通常可以想而已了，嗯，啊，其他身体就差不多了，那我们可以把它浓缩，就是精简，简单的说，就是往生的自救法，第一法就是放下嘛，嗯，第二法就是发愿，对，对，你在往生的那一刻，你要发愿，对，哦，发愿不是为自己哦，对对，哦，不是说我发愿，我下辈子呢唱歌要很好听，嗯，哦，长得要多帅多漂亮，哦，不是这样，因为你为自己发愿那是不对的，那叫欲望，欲望，对，你是要为众生发愿嘛，对，因为很多人误会了哈，哦，好像我要活着，我下辈子想要的样子哦，那如果要活着下辈子想要的样子，那这辈子就要好好的修啦，对，好不好？好，那第三个呢？第三个就是。往生求西方极乐世界，哦，也是最基本，就是要放下这个世界啊，嗯。如果放下这个世界的一切，包含这个世间八法，或许自己的这些财产啊、亲戚啊，或许自己的孙子啊等等啊，其实都要放下。是，然后就是这一次啊，就是修的所有的功德都回向求西方极乐世界。了解。然后往生的时候，完全就是关在一个鸟笼里面，一个鸟啊，然后一放就它马上就跑走的那种的感觉，意思就这样子。嗯嗯，你听得懂吗？比如说一个鸟啊，飞飞飞啊，它就不小心卡住了那个鸟笼啊，那，叫什么抓鸟的那个里面，它就很紧张嘛，一放它就一定会飞走的，一定不想回来。对，哎，意思就这种感觉了。对，哦，反正就是往生的时候，你就要记得，你就是你的心就是要飞向好的地方，就是完全没有极乐世界，极乐世界对极乐世界完全没有怀疑，对这个人间完全没有贪念，嗯，就是对三宝坚定的意思，对对对对，对阿弥陀佛，啊，是西方三圣要有非常强烈的一个这样的相信力，嗯，而且要自己要求西方极乐世界的这个念力就是非常的强，所以这个真的是很重要。我们人活着的时候，不管你是辛苦的，还是你觉得你是很幸福的，它都是一种修行。哦，修行呢，就是为了来生有更好的预见。哦，所以这个预见呢，我觉得这是生命当中是我们都要去懂得去为自己布局了哈。就像很多时候呢，都很多人想说啊，看那个风水啊，看命理啊，好，哦，来什么样的方式来让自己更好运？对，道理是一样的，只是你面对这个道理是它是更深。更长远，更需要你去努力的，因为它不好达到，哦，所以往生的今天的这个临终前，哦，三大自救法呢，其实不是只有临终前才要去自救自己，是从生活当中你还活着的时候，你就要这个观念，哦，培养你要用这个观念变成一种习惯，那到临终的那一刻，自然而然就救了。对对对，嗯，其实这个两个的这个，比如说刚刚已经讲生理学会。这个放松，对，然后就心理学会这个放下，这个也是其实啊，大家都在观多一点这个无常，所以呢，就是啊，放下也是要学习无常，是了解，对，哇，今天大家有没有感觉有收获呢？哈，我自己觉得我是收获满满哦，虽然有时候已经自己有一个了解无常这件事情的一个方，就是说方向，其实我常常也跟就是在我自己的直播间哦，也分享就是说。
我活着的时候呢，我就是哎努力的赚钱，努力的花钱，哎努力的花钱，没有错没错，对，努力赚努力花了哈。那其实我觉得，但我们都是为了无常做准备。这意思就是赚了很多钱，如果你没有花出去，你就死了。那就真的是蛮可惜的，蛮可惜啊，没有了，不要卖掉啊。其实应该说，其实主要是应该是要可以说是理智的去花了。嗯，当然，其实赚钱是为了无常做更好的准备，而不是赚钱哦。不像跟了上司的这十多年当中呢，我真的体会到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人在赚，你听赚钱这两个字，感觉是在满足自己的这种目标跟欲望。但其实如果你把赚钱这件事情当作是一个你的生活哦，为无常嘛，因为无常没来的时候，你的生活啊、家庭啊，你还是得顾好嘛。那当你都顾好之后呢，真的有了安全的堡垒以外，你真的不要执着了。就是真的，我觉得该要去回馈社会的，帮助别人的。其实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重要，我觉得是要做的要到。其实我自己本身也会做得到的啊，因为其实我也有人骗过我啊。啊，但这个骗的也不少了，啊，但我也没有什么去计较啊，没有什么去宣传，更没有去上新闻啊，都没有的，对，因为我觉得是要随喜了，所以，因为我现在站在这里跟大家讲放下，其实我自己可以放得下，所以我教你们放下，所以大家要知道，其实做一个别人的上司，其实自己要做得到，才有条件去讲别人了，是，对，所以就是等于说自己本身呢，哦，就是修行。一些把佛理佛的智慧呢融入在你生活当中，自己要先身体力行，对，所以就是往生的这个过程啊，其实现在就要放下，不要一直心里想你赚多少钱，等一下我用多少钱，想得太美了，有的时候啊连孙子都要想得很远那边，其实不一定啊，这不发生什么事情都不知道，所以现在就要清净自在的过日子，把自己的责任啊就是很清楚，把它做好工作，努力，真的。然后就是啊，让自己的生活也带给自己的家人幸福快乐，对自己的父母孝顺，对自己的兄弟姐妹大方一点啊。如果是觉得有能力的话，去护持三宝，当一个这个佛菩萨的这个整个佛教的一个护法。是啊，那也是啊，其实出力出钱去帮助别人，希望我的生活也带给别人幸福快乐。是啊，那这个就是最好的一个修行了。没错，了解。其实非常赞叹上师。好，然后我也赞叹我自己。对对对，好了哈。其实呢，我觉得我们从一个就是非常算是听起来很严肃的课题，但是呢，我们用一个很轻松、很诙谐的方式呢，来去让大家可以理解啊，我们都要面对这个，不要只有感觉生命来的时候是一种喜悦哦，而是往生的时候呢，也要把这份喜悦跟祝福的力量来带到你的来生。那今天呢，大家相信受益良多，那也非常的感恩上师哦。那我们之前也有就是类似这样的课题呢，生死的课题，我们在去年还是前年也有做过这样的一个专题。那今天呢，我觉得又有更深入的一个了解。好，那当然呢，类似这样的课题呢，我们如果有好的缘分，我们都会在星光一讲哦这样的一个讲堂当中呢，持续的来跟大家来分享，好，或是做深入的研究。那也希望大家呢，除了在收看今天的直播，就是星光一讲呢，是由这个商业司法学会，好，那上市的商业司法学会呢，在台湾、马来西亚，好，还有全世界呢，都有这个正式的佛学中心，好，那希望大家有空的话呢，也要记得可以去搜寻一下，要记得是松柏仁波切，好不好哈？这个商业司法学会，对对对，因为这个商业司就是过去西藏，就是代表就是第一寺嘛，啊，第一个寺庙，对，在西藏，因为西藏国王盖的，是。那我自己本身也过去当过这个住持，所以出来也是在。全世界去哪里游园的地方都盖这个商业司佛协会，是。那当然有一些其他藏传佛教的上师用自己名字，用这个名字啊，所以有的时候有一些就是误解的地方，啊，是。所以大家要如果跟这个松柏仁波切有缘分的，都是其实跟着上师的名字比较好，是是是，对，有的时候商业司佛协会有可能会错误的，说不定，没有错。因为其实上师刚刚讲的一句话我就觉得很好，就是说穿着袈裟不代表他是有修行、真正实修的出家人，盖了庙不一定真正的出家人在里面了。对，哦，因为其实现在末法时代，那真的啊，其实像我们就直接讲嘛，很多的对岸的官方，很多真的都已经变成是，就是把宗教变成是一种观光，对不对？哈，其实，但我们不谈什么样的部分，只是说在生活当中呢，我们都会发现，其实有这个壳，但是没有灵魂。那这个精神呢，我们是最难得可贵的，我们都要好好的去珍惜它。哦，就像我们一常讲，佛法是让你学习的，
不是拿来贩卖的哦，它不能作为商业哦。好，那这个我们这样的一个好的善念、好的精神，我们都要去延续下去。好、哦，这也是我们星光一讲呢，希望带给社会大众，还有更多有缘的佛友、哦、或是想修行的人呢，这是一个很好的平台。好，那非常感恩上师今天加入这个直播间。好，那我们希望呢，下次在不久的日子，很快就再见面，好不好？好，那今天的直播呢，我们就先到这边咯。感恩上师，祝福上师，谢谢大家，大家拜拜。拜拜。